台保时捷911的 Targa 底盘松散，打方向异响，到底问题出在哪里？我来告诉你。这是一台7.5万多公里的保时捷911，一台性能车，底盘消耗非常大，车主反映底盘松散有异响，定位定不好。经过我的检查，是底盘的胶套老化、球头虚位导致的。由于冬天天气变冷，胶套硬化，底盘过减速带的时候就会吱吱响。 那么为什么大家都喜欢开911？因为它的操控好，到底好在哪里？我带你们看一下。这个是它的前拉臂，是球头珠子的，没有任何虚位。这条是它的下摆臂，全部都是硬胶连接，没有任何缓冲，打方向指向性非常好。那么问题来了，硬碰硬的话，螺丝就会很容易弯掉。我拆过的保时捷，几乎这颗下摆臂螺丝都是弯的。我们必须要定一颗延长的。为什么要定延长的？因为这个螺丝上面有防滑的，所以要定回延长的。你们的车有没有检查一下这颗螺丝有没有弯掉？那么为什么操控好、性能好的底盘消耗比较大？像这台车，你看螺丝都弯的，前拉臂也是弯的，所以你的定位永远都定不好。还有这台车，经过我们拆装的过程中，发现了之前这里是用 AB 胶粘的，右边的高低感应器是断裂，所以车上也会有个故障灯亮起，这个也必须要把它换掉。前拉臂是珠子的，没有任何缓冲，下摆臂也是硬胶，也是没有任何缓冲，行驶质感当然非常好。那么911 Targa 还有一个通病，就是这个机舱温度过高，风扇容易损坏，这个必须得换延长。911还有一个通病，打方向的时候塔顶异响，是这个平面轴承坏了。现在只需要按标准把这些底盘件安装回去，再做个精准的4轮拉线定位，你的底盘就可以恢复新车的行驶质感。你们的老车准备好了没有？告诉我。